我们换了新的经纪人过后，你有什么看法？像 Alan， 你对于他之前做的事情有什么看法？还是很不能忍受，要换一个？我觉得他，我刚刚让他们坐在一起已经很难了。你在 off cam 哦，不是这样打架啊？哦，过来，其实我叫 K 了。玩完了你没？唔系 vlog， 系制作特辑。今日嘅制作特辑咧，就相信大家都已经睇到系有边个啦。系嘅，冇错，就系周柏豪。周柏豪啊，大佬，你有冇觉得我有多少兴奋咧？其实系，我真系好兴奋。OK， 咁而家我哋系应该我九点半咧到嗰个十面 USJ 嘅酒店嘅，因为柏豪哥咧就系喺嗰度啦。咁啊，希望阵间见到柏豪哥嘅时候就唔好太紧张啦唔好紧张，跟住就拍戏嘅时候咧就冇 NG 啦。如果系得嘅话咧，就希望柏豪哥嘅 NG 多过我啦。所以而家咧我就喺我屋企出发先，咁阵间到开嘅酒店之后咧，再俾大家睇下个环境系点样嘅。但系大家望一望你哋好想望嘅人先，虽然唔知道有咩好望啦，但系你哋就系想睇佢。打个招呼咯，喂。嗱，唔好再問我佢嘅 Instagram 啦，我而家 show 一百杯嘢睇你哋自己揾啦。好啦，提琴定跟個200蚊俾我。今日就咁。冇啦，陣間會換衫嘅。今日掹太型啦，唔得啦。有人冇人睇柏豪哥睇我死啦。OK 喎。嚟撐撐，快啲撐。OK， 撐我。撐。如果想飛不要等，如果想哭不要忍，如不懂。想去为你解困，床头牵个我爱人。哇，不能啊你！唱两句来听一下。如果我还是比较唱歌好一点。整阵我成场戏应该系咁样嘅。他跟周柏豪，你跟周柏豪之间隔住一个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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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最尴尬嘅距离。不过我仲睇到佢嘅，如果我企拉尾嘅话。啊，系啊，系睇到嘅。现在给他们先拍一些没有说过好的画面。3, 2, 1 action！ 当然没有哦。你走快点啦！完毕。你哪里找来的 KTV 哦 ？Bro， 你才不要玩呢！你是赵柏豪，但我不是吴小黑。赵柏豪的演技没有你这样差啦。从小看着他的戏长大的嘞，冇呃我啊你，别走，他有朋友打电话给我，跟我讲哦。我见到我的经纪人 Alan 咧，同你哋嘅小公主好似倾到好开心咁，你们在谈什么？没啦，好像要戴口罩拍东西，戴着口罩拍啊？对，所以整个影片你，整个影片你跟柏豪都要戴着。这样这一集就没有什么颜值看了了吧？就如果你觉得我们之前拍的东西要戴口罩来演的话，你觉得有好看到吗？也是不错下啦，可以跟大家讲保护大家的。要作为一个警告跟大家讲说，我们随时都很注重大家的卫生。他这样远来到，我们也不要什么事发生了。对，这样我问一下小公主啊，你觉得我们换了新的经纪人过后，你有什么看法？很好啊，超级经纪人啊。几客气的，敢在 off cam 哦，不是这样啊。我刚刚让他们坐在一起已经很难了。像 Alan， 你对于他之前做的事情有什么看法吗？还是很不能忍受，要换一个。我觉得他可以比我更厉害。你们很假，讲真话了，我们在 camera 一定要讲真话。OK 了，这样就 thank you 你们了哈。这样啊，经过这个影片呢，你们就可以知道，其实他们两个呢是没有什么事情的，不会讲啊，因为经纪人这个事情而打架啦，所以是很相亲相爱，和蔼可亲的。OK。柏豪哥嚟咗，柏豪哥嚟咗。什么？我隔離房，由於近排病情比較嚴重啲啊，所以柏豪哥嚟到，我哋全部都係戴口罩啊，保護自己都好，保護人哋都好，都戴個口罩啊，用下啲洗手液啊。所以陣間柏豪哥到開咧，可能我哋盡量避免有啲肢體上嘅接觸都好啦。所以本來想攬下佢、錫下佢嘅，咁就算啦，我就冇咁徹底啦。唔知柏豪哥份人係點樣嘅咧？如果好認真，應該都冇咩問題嘅。認真嘅男仔比較靚仔嘛。係啊。我哋而家入去对一对戏先。喂，小姐，我真系周柏豪嚟噶，喂，唔好玩啦。你加个 bro， 唔好玩啦。咁我咪要有两张演唱会飞啊？有定啦，有。咩啊？嚟得噶？嚟得。系，嚟得。
所以我哋就好快速咁樣咧就到元氣啦。我啱演得唔錯啊，齋企住講四五個字啫。叮叮嘅，緊張啊！好緊張喎！第一次演戲演到咁緊張。雙鹿零零六，細輪零零六。如果想飞不要等，如果想哭不要忍，如不懂相处为你解困，从头谦逊学爱人。一个色，值得。求謙信學愛人 sorry 我唱錯歌詞再來我唱錯了爹母的歌詞竟然記得啊哇蘭比這個 Canon Fan 你哪裡找來的哦跟上上喂 Canon Fan 我真的是執猴來的喂不好玩啊喂喂喂我有演唱會飛啊不好玩啊喂喂喂回來喂啊、真是不好意思，还要讲人家 Kelly Fair。Kelly Fair 是边个？你咯，你啊。我介紹下我自己，我叫你好。Hello， 其實我叫 Kilo， 我哋嘅 channel 咧叫第二程，第二程 ，Hello， 第二程嘅朋友你好。我呢個 channel 都係啱啱開始做，大概有一年幾。嗯，係啊，即係今日可以請到柏豪哥嚟參與我哋呢個演出咧，真係興奮得嚟，我真係唔知講咩，我都好開心啊！趁個機會同柏豪哥同框嘅。你問有咩感想？少少緊張，少少緊張喎。我頭先見到怪人，怪物，怪物好勁。我頭先見到你老公啊！依我哋，費事好似笑人哋咁啊嘛。係咯，唔好係。周柏豪，你係咪周柏豪啊？我唔係周柏豪啊，你想點啊？人少少認咗佢啦。你等下先啊，等下先啊。喂，吳若希啊，我喺馬來西亞見到個幾靚仔，好似你老公，一定中意，介紹俾你識。嚇，快啲過嚟。請你吉。OK， 唔該，唔該。如果想飛不要等，如果想哭不要忍。怎麼差這麼遠的？怎麼差這麼遠？那裡差遠，至少那個字對啊。剛剛我們在拍攝的時候，有一個很靚仔的人經過，是誰呢？就是他了，浩人狗狗。這個是你的 vlog 啊？是，沒有什麼人看的 vlog， 希望有你進來會比較多人看。一定啊，沒有什麼人看。我有一個問題想要問你，來你講。IQ 問題，來你講。這個問題呢是這樣的，猜四個字，右邊姐姐沒地方住。咩嚟嘅？就係咁樣啊！係啦，問題四個字啊！你估下，右邊 JJ 冇地方住，左邊 J 超有得住咯。四個字啫，猜四個字，呢個係咪一個成語嚟嘅？佢唔係成語。笑咩？你笑咩？唔係一個問題。右邊 JJ 冇地方住啊！之前講誒拍左邊啦，啱冇？真係喺左邊啦，咁即係差唔多，差唔多，但係唔啱。開鼓啊！咁我開鼓之後，你可以唱一唱你嘅歌。咩歌？你嗰首《叔叔烏坤》咧，嗰個咧，哦，嗰個好嘢啊！大家有冇睇啊？呢個 MV， 係係上邊，撳，我唔會擠嘅，我唔會擠嘅，唔好睇曬呢個影片，快啲撳上邊。我係咁個開估嘅咯喎，好你講。嗱，右邊姐姐冇地方住咧，估四個字就係左邊住曬，明唔明咧？即係而家左咧住曬，所以右邊嘅姐姐冇地方住咯。Oh. OK， 咁我哋而家入呢个环节啦，我哋嘅 Harry 嚟唱歌啦。他们说我不，唔系，你可唔可以 beatbox 俾我先？我 beatbox 唔得噶。你试下。他们说我不可能，他们只会抹杀我们的认真。他们说我不可能，他们只会抹杀我们的认真。系咯，话咁快，我哋又翻到嚟公司度拍《无我》嘅戏啦。咁跟住呢一 part 戲咧，最主要嘅係 OK 冇啦。這 part 是同事們他們買票，然後我就在後面他們偷聽。然後他的同事是誰咧？這個是一號，這個是一號，這個是二號，這個是哦，這個是越南的。欸，你的腳蓋起來啊，不然我的 GoPro 很臭。你懂了啦，我昨天特地從 Sunway Pyramid 排隊排到 SS。
这样好像抽大麻来的。Sunway Pyramid， 他知道我想喝奶茶，他都在从 Sunway Pyramid 买排队。他昨天特地从 S， 他昨天特地从 Sunway Pyramid 排队排到去 SS 50。来，排队排到去 SS， 要连着的，不要断。他昨天特地从 Sunway Pyramid 排队排到去 SS 50。我眼睛要关，再来。他昨天从 S， 不要关眼睛。他昨天特地从 SS 50。关眼睛了。他昨天啊，他特地从 Sunway Pyramid。为什么要盖眼睛？痛咩？你懂吗？他昨天特地从 Sunway Pyramid 排队跑去 SS 50买奶茶给我喝嘞。唉。讲话。哦，要讲今天怎么想的？今天很明显哦，可以跟柏豪哥哥拍这个 video 咯。终于有这一天，可以跟那个男仔拍一套剧情啊！哇哈，平时都你看，尤其是他唱歌那一趴。我跟你讲，在里面哦，我演的那一幕，是我真正在发抖，因为我一开眼睛那一瞬间，真的是有被摔到哎 ！Oh my god！ 哎呦，不知道，我现在想回去，我还是哇！这样就谢谢大家，今天这个 video 一定要 share， 因为有靓仔哦，还有他的 YouTube 啊，你的 YouTube 几时要出 video 呢？我的 YouTube 会尽快出 video， 哈哈哈哈，记得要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是，我会把 OK Mo 的 YouTube link 放在 caption 啦，因为方便你们找，你们就可以按进去看了。多谢你。这样今天谁最靓仔？在我拍后。谢谢大家。